佛的一个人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从小的生活背景并不是一个很有自信的人。我们家有4个姐妹，我排行老2。我们家的女孩子都高高瘦瘦的，身高都170公分以上，只有我一直都是矮矮的，然后坐在前面黑黑的，她们都皮肤好白，就只有我一个好黑。那我印象很深刻，我们4个女孩子在一起的时候，有邻居就会来跟我说啊，你们家就这个最丑，长得跟大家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从小其实我是在这样的环境当中长大的。那我觉得，所以一直以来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交朋友，也不知道怎么去互动。所以来到这边，其实很多人他也不知道要怎么跟我接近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跟别人接近。这一直以来其实是我很大的困难。我一直做我自己人生的导演，我一直有个信念，只要我想做好的事情，我一直能够做得很好。能从一个这么自卑的小女孩，一个这么挫、不会互动、不会讲话的过程，一直到演变成今天可以站在台上的我，我觉得我人生经历了3个重要的转捩点。这是我高中参加辩论比赛、校际辩论比赛的相片。最边边这个人是我，那时候还是有点挫挫的。会进来这里是一个因缘。以前的我，因为出生在本省家庭，其实连国语讲的标准都很困难。在这样的环境下长大，其实要站上台更是一件困难的事情。高1的时候，我因为崇拜我的国文老师，他叫孙家韵，我一辈子记得他。因为崇拜他，他是滔滔社的指导老师，我就很盲目的去填了报名表，参加了滔滔社。什么是滔滔社？我不知道。进去到那边才知道，原来他是演讲辩论社。我进去，他们觉得我是外星人。那我去到那里，其实我压力也超大的，因为会进到那个圈圈的人，其实都是一个非常会演讲的人。那我进去到那里，其实是一个连咬字都咬不清楚，一个极度自卑的人。我觉得那一年，我整整做了1年的冷板凳，应该说是1年半。我觉得在自己偶像的老师面前，已经去了之后又离开，是一件很丢脸的事，所以我选择留下。他们也觉得很奇怪，也都无视于我这个人的存在。所以呢，我永远没有上台机会，那我就一直坐在台下。我觉得那1年给了我很好的历练，因为我一直在观察每个人，为什么他的讲话那么吸引我？为什么他可以有那么稳健的台风？他的魅力到底在哪里？于是我吸收了各家的精华，就这样子经过了1年半的时间，一直到高2下学期，我们学校在教校乐的时候会有所谓的教校乐的各项的比赛。那1年是我人生最风光的1年。我同时拿到了作文比赛的学校代表，我拿到了辩论比赛的学校代表。那1年我的演讲比赛也拿到了第3名。那是我用1年半的冷板凳的时间换来的。我觉得这件事情对我后来的人生造就了很大很大的影响。这是我第1个人生的转捩点。我的第2个人生的转捩点是在我结婚的时候。我应该算加入一个还不错的家庭。我的先生是一个大家族，有听过尤清跟尤红吗？前台北县长，那是他的母亲那边的亲戚算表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他的表哥。我记得我们结婚的时候，他们都有到。我们每年过年的时候，几乎他们都会来找我公公聊天，所以算是一个不错的家庭。我嫁给他是因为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敦厚老实，我以为可以依靠他一辈子。我以前是一个很软弱的女生，我真的以为我从此就可以白雪公主嫁给白马王子，这样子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那我觉得人生中很多事情都会有很巧妙的安排。从小我受的教育是，别人为我做了任何的事情，我都应该要全拥以报，就是都会觉得很感恩的。别人没有为我做什么都是应该的，这是我从小到大的养成教育。所以呢，在我们结婚的那一段过程，不管什么事，我都是用阳光的那一面看待它，我都是觉得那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我印象最深刻是在我们有老大的有一天的夜晚，大概半夜2点多吧，
那一天我们家大楼突然产生火警的警报。那天听到警报要做什么事啊？逃生啊！那有一个婴儿大概10几公斤，然后几个月大我已经忘记了。这时候你是家里的男人，会做什么事？抱着他，就带着一家7小赶快逃生去吧。对，我印象很深刻。那个夜晚呢，他动作真的好慢。我呢已经跑到楼下了，抱着10几公斤的孩子，他才慢慢的走下来。我不知道如果是你们会有怎样的想法，其实我没有。我觉得反正就这样子，所以这是我一直都是这样子在过日子的。也因为这样子，我可以做好人生的每个角色。其实我今天我没有打算分享我自己，我也从来没有分享过我自己。诚如刚刚所说的，因为我会演讲，会辩论，所以我本来为自己选的题目是怎么做好18分钟的演讲。因为刚刚那些都是我拆解的，我想要告诉各位我们是怎么办到的。那你知道，其实就刚刚说的，其实我一直是很能够感恩每件事情。所以袁君老师在告诉我说，你可不可以不要挑这么不好写的题目？你可不可以把你的故事分享出来？你可不可以告诉大家你是如何做好你的每个角色？我做了什么事情？其实一般女生都会型的女子会遇到的问题，其实我几乎都遇到了。后来我的天不再是我的天，我的白马王子也不是我可以依靠的白马王子。所有的事情跟我想象中的完全不一样。可是在这段时间呢，我把我职业妇女该做的角色我做好了，我把孩子其实也照顾得很好。接下来我要分享的是我人生的第3个转捩点，这是我的2个孩子，看起来还不错吧？这是他们很小的时候，这是我们家的老大，这是我们家的老2，看起来没问题，对不对？我印象好深刻啊！其实我所有的磨难都是从我有这个老2开始的。你从外表上你绝对看不出来他有怎么样的问题。在2岁多的时候呢，是我第一次觉得怎么会这样？在无数个夜里，你知道很可怕的一件事情哎，我跟他讲什么，我都觉得他是没有回应的。然后呢，我跟他讲说，你为什么会做这件事情？不然，然后他不回答。我跟他说，不然我给你3个选项：1怎样，2怎样，3怎样，死不讲。我跟他说，你再不讲，我把你丢出去了，嚎啕大哭，死都不会讲话。我就想说他到底是怎么了？我一直觉得我跟他发生很大的问题跟困难，可是我从来不知道他到底怎么了。然后就这样子日子一天的过，一直到他3岁多的时候，我送他去上幼稚园。其实那段日子，因为我被他折磨的，我真的已经不像人，一天到晚跑急诊室，然后呢讲话也不会回音。可是我明明知道他应该是脑力没有问题，可是就是不讲话，就是不讲话，我都快要疯掉了。然后呢，送去幼稚园之后，我就告诉老师说，我觉得他怪怪的，你可以告诉我，以你的专业告诉我他到底哪里出问题。然后我每次去接孩子，老师都跟我说，这个孩子很正常，他很好，跟同学互动也很好，老师也很爱他。我都觉得我是他妈，我都觉得我很难爱他了。你是老师，你怎么会告诉我你会爱他呢？那在那个同时呢，我接触到了美乐家。接触美乐家的时候呢，因为他是这样子怪异的孩子，所以对我而言他是没有依靠的，就是我没有办法有任何的地方可以去托付。可是我很清楚知道，我要把美乐家做到，我的孩子跟我才有未来。那在那个过程当中，我跟大家一样，我们必须要上课。高雄那时候白天没有课，就是晚上的课。你知道吗？在无数个晚上，我们下课不是都已经9点了。回到家其实大概都10点出头，因为超市离我们家又好远。我永远记得，我每次回到家，永远都是那一幕在等着我。一个脏兮兮的孩子就缩在一个角落，然后茶几上就一盘水饺，好几颗水饺。我知道他那个晚餐又是水饺，永远都是水饺，而且就不吃嘛。然后寒冷的夜里其实也凉兮兮的。我跟我先生沟通，我跟他说，你可不可以在
还不冷的时候，先帮他洗个澡，或者你可以喂他吃几颗水饺，让他可以不要那么饿，然后跟我说要吃就自己吃，那他不会洗，那就这样子，我们就这样我度过了好几个上课的晚上，每个晚上都是这样度过的。我很清楚地告诉我自己，那是过程。如果我硬把他带在身边，其实我发展不了组织，我会拖更久的时间。我相信我们现在吃的苦，他就饿那几个晚上，我相信他不会死。可是我如果忍心做这件事情，我们会换来更好的未来。也因为这样子，我很快的度过了这段时间，上了资深总监，之后，有一天晚上，我妹妹告诉我说，她今天去帮我接小孩，小孩子跟同学发生了很大的肢体冲突，她要我隔天去处理。她是这样的，学校有很多个感觉统合的教具，溜马蹄都一模一样。她玩了其中的一个，其中一个中班的孩子来告诉她说，我想跟你一起玩。然后我的孩子就告诉她说，那边的都一模一样，你去玩你的。他没有办法跟别人融合在一起。那他认为他告知得很清楚了，那个孩子硬要跟他玩，所以就发生了推挤，也因为这样子就产生了肢体上的冲突。那我去到了学校，老师告诉我所有的状况。那时候他已经是大班的孩子了，大班的老师不敢告诉我他的状况，因为孩子的坏处，我相信老师都不敢讲，因为他要这个学生。要学费，那中班的老师跑来跟我讲，把所有他在学校的状况都一一的跟我讲清楚。我好感激那个老师，那我就人是盲目的。那时候我就告诉老师说，这样子到底是什么情况？老师告诉我说，他猜他应该是雅斯伯格的孩子。那时候我认知的雅斯伯格孩子是智力低低的，然后有状况的，因为我认识的孩子就长那个样子。我跟他说，我们家的孩子怎么回事？后来去诊断，很不幸的，还真的是。那我觉得我做了一件我这辈子都觉得很骄傲的事情是，在那当下，我虽然是飙着泪出来的，可是我马上去寻求所有的可以知道的网络的资源，所有可以读的书，我在第一时间很快的都把它读完了。我很认真的去帮助这个孩子。在这个孩子一路上的成长过程，我觉得他现在很骄傲的是，他放假日也可以有同学可以约出去打篮球，已经不再是一个很孤独的孩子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我刚刚漏掉了一件，我觉得我做了一件很棒的事，也告诉在座的所有的父母亲，我觉得如果你也愿意做这件事，我相信对你的孩子是一个很大的帮助，就是给他祝福。中国人说心想事成。这篇文章影响我很深，意念成就事实。大部分的家长都担心孩子出去会怎么了，或者做什么事会怎么了。于是呢，这些都是不好的意念会成就。他说，与其都要发生，为什么我们不给祝福呢？当我看到那篇文章之后，我所有的事都给祝福。他们的成长过程一路以来，我做了很多的异想天开的事情。比方说，我自己还在大肚子的时候，我在怀孕末期。我就异想天开，孩子有一天开口讲话的时候，他会讲英文，所以我去买了迪士尼的英语的教材。从他在我肚子里那一刻，他就天天听，然后到出生也都天天听，所以他们都到2岁多才会讲话，真的会开口讲话就会讲英文。我在他们还不到1岁的时候，我看到要学认字，要去买红色字体的闪字卡，我真的去买，我真的去照做，还真的有效。他们到中班的时候都会认字的，而且他们是先会认字才会注音符号的。然后呢，我觉得他们应该也要会数理方面的东西。我去买了第一出版社的理科出版社的那一套小百科的书。然后呢，买回去都不会看，可是我很清楚知道，只要我制造了那个环境，他们就会做了。也因为我一路上的异想天开，我们家的孩子其实后来都有还不错的成就。元君老师要我分享这一段，是要告诉大家，其实只要你愿意，你可以让自己扮演很多不同的角色，可以成为人生的导演。你可以同时做好
你想要扮演的任何角色。以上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